第一个小题要你找一下通过 P 点1负2，而且跟 S 减2 y 等于5互相垂直的直线参数式。另外一个是通过 P 点1负2，但是跟 x 加3 y 等于5平行的，一个要算垂直，一个要算平行的，而且要写什么式？参数式。那既然要写参数式的话，我们会去想说，我今天要去写的时候应该有2个点，跟着应该说要有一个点一个方向向量才能够写参数式。可是现在只有一个点，有没有方向向给你？没有。不过按照刚刚老师给各位的讲法，跟它垂直的话，它垂直的这个斜率就可以当做什么？方向向量。所以垂直是 s 减2 y， 所以方向向量就是1跟多少？负2。可是这个是跟它平行啊，跟它平行不行，那所以你要找跟这个平行的话，那你就要找跟这个怎样垂直的就好。所以这个跟这个垂直的话，应该是3。S， 然后呢？加 y， 加 y 是减 y， 减 y，s y 的系数对调，然后 y 的符号变化，那这个不用动，那这个要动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的解法，了解意思吧？不了解，那我们用比较单纯的方法来讲，通过这个点跟这个直线垂直，那第一个小题我假设直线，好，我们用我们第2章的讲法来讲。假设我的直线，顺便复习一下直线方式，怎么写呢？跟这个垂直，所以 x y 的系数对调，好，2y 1s， 那对调就变2s 1y， 但是这里是减，我改成加，好，等一个常数 k 好了，可是 k 不知道，所以把 P 点带进去 ，s 等于1 y 等于负2，所以2减2等于 k， 所以从这边我知道 k 等于多少？0。所以我的直线方式写出来了 ，2s 加 y 等于0。好，我写我的参数式。好，刚刚那个直线叫 L， 那这个叫 L prime 好了，点点 s y。我们之前写参数是要点要有方向向，可是现在没有点没有方向向，只有直线方程式。好，那这个写法注意看哦，一个2s 一个 y， 比较大的系数 s 是比较大，对不对？那我令 s 就等于一个常数 t， 令它等于 t 之后，找一下 y，2t 加 y 等于0，所以 t 等于多少 ？y 是等于负2t。再看一遍哈 ，s 等于 t，2t 加 y 等于0，所以 y 等于负2t，t 为实数。哎，这个是不是就是一个参数式的写法？对。可是说，哎，老师你没有点啊，没有点代表这个点的2个坐标都是多少？0。没有写代表0嘛，所以 s 坐标0 ，y 坐标0，那 s 坐标0 y 坐标0有没有通过这个点？有没有通过这个直线？有嘛？0加0等于0，有，所以这个是可以当做我的参数式的写法。好，同理，既然是这样的话，那第2条直线我们也来假设一下。假设什么呢？跟它平行，所以我就假设我要找的这条直线。就写成 s 加上 3y 等于 k， 啊，因为跟它平行嘛，所以 s y 的系数是一样的。好，那再把 P 点带入 ，P 点带进去 s 等于1 y 等于负2，所以1减6等于 k， 发现点 k 等于多少？负5。k 等于多少？没负5没错哈，我写到下面来了啊。我的 k 会等于负5，所以我的直线方式应该是写成 s 加上 3y 等于多少？等于负5，没错，对了，没错哈。s 加 3y 等于负5，那接下来怎么写？跟刚刚一样哦，用我的 plan 来写 s y， 好 ，s 加 3y， y 的系数比较大，对不对？啊，令 y 等于 t 好了。令 y 等于 t 的话，你的 x 会等于多少？移项一下。有没有同学看得出来？负的负的3/4t 吗 ？x 加 3y 等于负5 ，y 如果等于 t， 那 s 等于多少？负5减 t， 负减3t，t 属于啊，这是写出参数式的。好，有同学一定看不懂，仔细看哦。另外等于 t， 所以这个地方是几 t？3t， 那你把3t 移项过来，是不是 x 等于负5负3t？就写出来了哈，就是只有一项而已。
那这里又代表什么意思？从这里你可以看得出它通过哪一个点。这个参数是给你它通过哪个点？我刚刚讲出来了，负5跟多少？0，因为这个 S 坐标是5，有没有 Y 坐标？没有，所以 Y 坐标多少？0，所以它通过负5、0这个点。那你可以回头看看有没有通过负5、0这个点。S 等于负5，Y 等于0，负5加0等于负5，没有错。好，那负3t 这是 t， 所以方向向量多少？负3跟多少？正1。哦，负3正1，我可以找出来。你要不要连这个不会看哦？哦，这点可以看，然后我的直线参数式的方向向我也可以看。好，你把它补充一下。哦，旁边有练习题。